曾梦想仗剑走天涯，看一看世界的繁华。年少的心总有些轻狂，如今你四海为家，曾让你心疼的姑娘，如今已悄然无踪影。大家好，我是大连。这天是分分钟钟都变呀。那你，哎呀，你看，棉袄又穿上了，伙计们，不穿老冷啊。这两天感冒了，刚才说的给我炸的那咸食是吧？咸食菜还是咸食？咸食菜，弄点艾叶，光揪头吧。这艾叶不是熏嘞？有10年陈艾，你弄药的你都不懂的了。我忘了，你不说我都忘了呀。还能洗脚嘞。现在这个艾叶不好找了，以前都在那个河边儿特别多。这边种了好些，这多少啥啊？对啊。你吃猪头肉了，我闻见气儿了。我天啊，有人，我说出来瞅瞅。今没上班的，还有鱼的，今儿没应该。刚才那够不够真事儿？那够了，这一会儿都热呀，他们往哪去了？老了吧？这还得失葱嘞。给这个葱块，给要喂了，俺的葱也给要喂了。开门下了雨可烤不出来了。他家买土楼，弄那个做土笋咳嗽，很咳嗽的，叫。爹，都知道你的药是搁哪儿了。不要管他了。哎呀，这是啥呢？这是荆芥丝儿。这是跟艾叶一块吃好哈。这治咳嗽。他肯定吃。这还跟那一样的盐无料面。这不像光长这盐，不像无料了。一个光使这笋。这不切光绿。一闻着都可苦。切碎这个也得切的。这不也得磕留点鸡蛋呢？还有鸡蛋面糊。这为啥还接点水了呢？这不和面。这鸡蛋当面的哈。这不是这鸡蛋磕了了，倒点面，弄给它糊嘛。原来是这。这太稠了吧呢？不稠。这明天就给这往楼上扔了。是前边吃筷子多不，跟小胃。这大一块羊油。还有挂那晾着，这羊油也不能叫扔无了。慢慢放了。这就是放那边放。你看。要不多块和胃你都吃。我也没吃过这个。这吃着好啊！羊油对喉咙好啊。你看咳嗽的成天咳嗽的叫死我。这得凉着吃焦香。哎，这对着这锅咳嗽一样。咳嗽吧，我敲你。我先尝尝啊。你尝吧。我的火也不小。这不好吃。吃吧，对喉咙好。一股呢
汽油4000块钱，铺个溜里。奶奶这就是这味儿，炸的再不好吃也是好吃。那肯定。吃吧，好慢吃。慢热。你好吃了，你得把煎成要给你炸。好吃。最后一说上呢？啊。好吃。